根据刚刚的那个说明档里面，那我们可以找到第一个要取的日期的话，其实你可以从那个 Java 里面 UT 的 date 啊，那这里比如说我们要秀出当地时间，上面就秀这个print line 出去。那取得日期的方式的话，其实非常简单，你就宣告前面是类别名称，后面是物件名称。这个物件名称你可以自己取的我叫取名叫小写的 day， 然后 new 一个 day 就是说在后面的 new 的话，其实像是在记忆体里面配置一个空间给这个实体这个实体物件去做存放的动作。OK， 那如果要输出的话，直接就是一个 print line， 把这个物件直接 print 出去就好了。所以执行之后的话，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日期部分就出来，里面包含就是年月日时分秒。那如果说你今天要把它怎么样呢？要再做输出年的部分或月的部分的话，其实在这里各位可以再查一下它的方法。里面的话点什么？点 get， 它有个点 get 什么呢？年月日嘛这边有年年的话是 get day， 然后 get 月的话 month， 然后 get hour 等等，就是再来是日的话是这个 get day。好，你可以透过这几个方法去取得你要的这个年月日部分，这个是日期部分。但是呢其实这个地方会最后会有个那个删除号啦，主要就是说因为这个方法在之后已经慢慢不被使用了，所以它里面各位可以查一下为什么会有一个，以后如果各位看到有个删除号，表示说这个方法慢慢 Java 不建议你这样用。那要怎么用基本上在说明档里面呢也会有，比如说你们在这边的话 date 这个里面的话，然后有一个叫 get day get year 比如说 get year， 你可以从这边有一个叫 get year， 然后呢它这边有一个叫已过时，已过时就是说之后在 1.1 的版本慢慢就被这个方式给取代。所以呢如果说你要去改变的话，那你就要必须用另外一个叫 calendar 这个类别去改变那这个部分我想延伸的学习，各位可以再稍微看一下 calendar 这个类别的使用方式如何取得年月日那当然这个地方各位再看一下。那主要我们这边我们要做的其实只要取得日期部分，取得日期就好了。所以这个地方年月日部分，我想各位延伸自行再学习，再去看一下 calendar 的类别。OK， 那这边的话呢，我们取得 day 之后要再做什么？格式化。所以格式化的话，接下来第二个步骤就是怎么样做格式化。那这里我有讲过，我们可以用第二个叫 date format， 它是隶属于 test 套件。所以呢，你可以 import 之后的话，那我要怎么样去使用这个套件那在这边的话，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说明档里面的说明。那我这边把最后做出来的方式给各位，因为我们格式化会有有四种，对不对？那这四种方式的话呢，我必须要建四个物件。这四个物件的话呢，比如说我最简短的一个叫 short f， 然后呢就是利用这个类别叫 date format 宣告一个实体叫做 short f， 然后呢我要怎么去让它这样一个格式化这个可以使用。这边的话会用到 date format 里面有个方法，这个方法叫 get datetime instance， 这个方法点下去之后的话会有个 get datetime instance， 这个其实就第一个然后呢后面的话呢，比如说我需要传参数，那参数部分的话各位可以看一下这后面的 get应该是 get day time， 因为我包含时间，所以这里的话 get 选择 get day time instance 那 instance 多半意思就是实作，就是我要去实作什么呢？实作哪一种格式，因为它是一个格式那里面的话相关的部分呢，各位可以查一下相关的格式，它的 get instance 包含时间跟日期，所以会有两个参数那这两个参数的部分的话，各位可以查一下说明，就是它的参数的部分的话呢，第一个是这个 date 的参数，第二个参数是 time 的参数。那也就是说呢它总共会有四种样式，
刚好就是这一题，我们用四种。如果是零的话，那就是详细的。那一直到最大三是最三是最简略的。所以呢，这边的话呢，简略就是 data 都是简略的参数哈。那再来的话就是二的话就是其次的哈。再来就是第三，那它的里面有个常数啦，常数的部分各位也可以用这个 date format， 你可以用数字，或者是说你用常数的方式。那基本上常数方式的话，这边也有啊，底下有相关说明。这边有说相关说明，有没有？如果你是 short 哈 ，date format 点 short， 那其实会一种格式啊等等的，这个是这个是应该是时间的格式吧哈。OK， 那有 day 有 time， 你可以给数字或者给这个常数都可以。那我们最后的话呢，分别把这个哈。这几个格式先制定出来，总共我宣告了四个实体，四个物件。那我要怎么套用上去呢？基本上你现在只有格式，但是你要套用上去的话，你必须呢再做一些事情。首先的话呢，我要把它什么 format 后面的话呢可以给什么给 date， 所以你最后的话要把它格式化呢，就是利用什么呢？这个实体里面还有个方法，所以特别注意哦，你要做。使用这个 day format， day format 的时候，第一个必须什么呢？先用 get daytime instance， 后面给它参数，然后产生一个实体，第一步。第二步的话呢，再利用这个实体里面有一个方法叫 format， format 里面需要给它一个什么日期、时间，所以我把这个 date 的实体放进来，它就会帮我格式化成这一个。这个格式，那其他的话呢，分别就是这个其次哈，然后 run 跟 full， 所以呢，我直接把它 run 起来给各位看一下。执行起来之后的话，那它就会套用第一个就是 short， 就是最简洁的啊，秀出来就是这种格式。再来是第二种，好，所以你会看二哈，然后第三种就是 run， 那这边是用常数啦，这个地方你可以改成一也没关系，这个改成一，那。原来这个方式是常数的宣告，后面加一个点 long 就可以了 ，OK。然后呢，第三这个地方可以改零，改零，那输出的话就完整，所以最后秀出来就是我们要的结果了。那刚刚各位也有看到哈，其实取得日期的方式，你除了可以用 date 之外，另外一种方式更简单，这个有点像 run 的函数也可以取得乱数，也可以用 match 点 render 嘛，两种方式对。那 date 宣告在取得一个实体之外，另外还有一个方式就是我们前面有用过，叫做你打一个 s 然后打一个 lt 加斜线，sy 哈 ，lt 加斜线就是自动怎么样？自动帮我自动完成的意思哈。这个应该是大写 ，OK system 前面我们用过有没有 ？system 套件里面的话呢，有一个什么呢？点之后的话有一个叫什么，我们前面有个取得时间，有没有？我不是算那个叫做什么 current， 所以 current minor， current time minor， 这个其实也可以怎么样取得现在的时等于是日期跟时间的一个 long 值 enter 一下，但是它必须要格式化之后才会显示出来。所以呢，在这个地方，如果用这个 system 点 current time minor， 你会发现是不是少一个刮胡OK， 那你会发现呢这个部分的话，假设我今天没有我先把不 format 的方式，我先把它 print 出。如果用这个类别的方法其实你会发现呢，我这边先不要 format 好了，它会产生一个 long 值。这个 long 值你直接执行之后的话，它会是这样的一个数字。那这个数字实际上好像有个说明，这个说明是距离好像是19多少的距离1970的1月1号的相差的好像是秒数吧，而且是个相差几秒的意思啦所以这个会是一个很长的一个 long 值。那如果我把它 format 之后一样，有没有？你会发现也是可以得到我要的结果，不过前提是你要 format， 所以current time minor 它好处是说，它可以很快输出一个数字一个 long，
但是它缺点是什么？你要配合一个 day format， 它才会显示出正确的格式。不然的话呢，它没有办法像 date 函数，那 date 这个类别可以很快的显示出来。好，那我怎么会知道说有 system 点 current min 这个 time minus 啊？其实你可以游标放在这一个，我刚刚放到这个 date 有没有？其实呢，你把它展开来有没有？这边也叫 C also。其实，在 Java 的说明档里面哦，也非常完整，它会告诉你关联。你这个类别也可以对应到另外一个类别，两个其实你可以参考，但是一定有它的优点，一定有它的缺点。好，所以你这个部分可以做自我的取舍。那点进去也可以找到这个 system 点 current 这个 current timeline， 这个都不是无中生有的，里面都查得到的。所以你有时候哈，光 try 你有时候会发现要 try 很久，因为你点进去之后的话，又有一个世界。你要 try， 然后呢，点进去又有一个另外一个世界，另外一个 class， 你可能像刚刚那个 date 那个类别，又有一个像 Karen 的类别，所以你可能等一下要 try 一下 Karen 的这个类别，怎么去取得日期时间的部分 ，OK？ 所以这里的话，我想各位试试看哦。刚刚重点第一个，先取得日期；第二个的话，利用什么？利用这个 date format 哈、哦，把它格式化一下。那后面的话有两个参数，一个是 date 的参数，一个是 time 的参数 ，OK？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然后会取得产生一个实体之后的话，它后面有个 format 哦，你一定要用 format 把它做格式化。